老有人问我说：“你们家那大猫砂盆还在不在拉屎去？”各位统一回复啊，没了，快5年，早没，现在是别的猫家了，早们铲干净。而且您问就问吧，非后带一句说：“你那会儿这，我那会儿怎么了？我那会儿都光我胖了吗？那猫也比现在瘦啊。”现在他们俩叫饱食终日，四体不前。那天给我吓着了，就他们俩打呼噜打那么大声，我正玩游戏呢，我就感觉我们家有俩大爷干完活上我们家睡，上午觉了，睡那个香啊。鼾声如雷，稳如牢口。我就不明白，您一个猫就14、15斤这么大个啊，就怎么打出这么大声呼？你是不是偷着把我卡祖笛给吃了？上网查，打呼噜原因，鼻腔咽喉也没有什么问题，吸烟酗酒他俩也没这个习惯，睡姿不当有没有可能翻过来还打？那就只有一个结论，那就是什么？胖的剪，必须剪，这立刻给你们俩剪。这不愧是咱养的猫，就想让他们俩动混2下，没戏，根本不吃您这一套。给球球不踢，给毛毛不追。猫薄荷没有任何吸引力，小鸟耗子根本没兴趣。激光笔、破纸箱、海绵球、毛线枪，无论什么新鲜玩具啊，玩3下就玩3下，立刻识破我的奸计。最多就是引起一下警惕，然后默默放弃。想给他们俩断回来，给我们俩这够呛，就是不知道练谁呢。这100。不动是迈不开腿，是不是？那就咱管住嘴。哎，给你们来一点低热量的猫饭。网上查说啊，英短和美短就是因为基因的问题，本身就容易发胖，跟我一样的。那人家问题有专门给这2辆猫设计的专用猫饭的，皇家英短猫粮和皇家美短猫粮。没球这份皇家英短猫粮特别添加了3大营养成分，对小心心很友好，优质蛋白加抗氧化复合物，促进吸收，让猫咪保持均衡体态。李白这份皇家美短猫粮可以减轻身体负担，皇家57年大品牌，高品质好口碑，精准营养。现在不光人得减，连猫都得减。那会儿我老纳闷，我说我在国外见过的猫啊，都是一条一条，咱这边无论是家猫野猫，全是一辆一辆。是因为咱这边火腿肠多吗？是因为咱这边猫条便宜吗？是因为咱这边吃的好吗？还是因为咱这边人普遍比外国更害怕这些毛茸茸的小玩意儿？吃不饱啊！现在这人自己天天吃什么随便，不舒服也不看，但是猫猫狗狗但凡有点问题，赶紧抱去上医院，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这毛病啊，不看问题不大，大了看不起。但是我们生怕这些不会说话的小东西，因为我们的粗心造成接受不了的遗憾。他们俩今年已经8岁了，我打心眼里希望他们俩能多跟我一起吃几年饭。我现在啊，还有一点点些小的问题还解决不了，我先求助一下各位啊，这怎么着才能让他们自己吃自己的？冷静，冷静，这个不是你的，还有你的，还有你的，还有你的。球子，你吃错了，你吃这碗，哪个你都吃。